有趣的知识又增加了。最近日本有一位音效设计师在推特上面分享说呢，他看动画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发现动画的音效配错了，例如画面明明是在倒热水，声音却是配成倒冷水，这种失误呢，让他觉得动画制作上面有点不用心。而面对这种情况呢，有些网友表示他们完全没有发现这个音效差异，但也有很多网友表示，怪不得有的时候看动画会觉得好像哪里不太对。那热水跟冷水的声音到底差在哪？大家一起来听听看吧。你听出来吗？第一个声音呢是冷水，听起来比较高比较尖；第二个声音是热水，感觉就比较低沉一点点。那么据说不同温度的声音之所以会不一样，是跟液体的温度还有粘度有关哦。总之呢，我要恭喜在座的各位，